Playa Diablo 的海滩，是一个小小的秘境。跟随我的呢，一起有了林先生，是我，摄影师。好，现在出发。好神奇的地方啊！这边会碰到拉压底阿布，要不要走一公里啊？不知道，要走看看知道。可是从地图看应该没有很远吧？应该了不起1公里吧？所以到了才对。我看外面车还很多，应该还是蛮多人在里面。所以，它这边先solo的景点，它可能在闸口的部分，时间差不多了，它就是关起来。对啊，它就是只出不进啊，只出不进。我没有拿那个自拍棒出来。我当时以为它这条路就是很正常的道。躲起来了，就是比较不然，有下去。你说这条？刚刚我们要去游泳走。不是的，看起来很像啦，不过看起来应该不是，应该就是跟那个外面那个一样，那个也是码头一样。好，快出去了。看到海边了。他那个更多景。啊，云南那个更多景。它要偷石子会比较好出，比较好走。看外面，翘高的地方。走左边会比较好走。等下右边。右边会比较好走。比较软。踩这个木头吧。这边啊，走这。还有没下雨？有下雨的话，这只能弄大。我看到船的。不错。这个回去可以用那种微盘之类的软体，然后加快速度。好啊。因为现在录到现在5分多钟，快6分钟。还听到有人放那个。你要放音乐，然后再打非常。很妙。开进来。还蛮屌的。这个他们应该没来过。看起来感觉。他会把它烧掉。对。把它打成然后那个。这边应该长这样。我觉得你看那沙滩的。